上世纪90年代初，苏联解体的消息可谓震惊世界。随着红色政权的轰然崩塌，导致了众多加盟国纷纷独立，这些国家国力参差不齐，有的解体前富得流油，比如波罗的海三国和乌克兰，有的却贫穷落后，比如乌兹别克斯坦、摩尔多瓦等，全靠苏联中央财政输血。苏联解体之时，这些落后的加盟共和国虽然不愿独立，但迫于局势也只能硬着头皮自力更生。其中与中国接壤的塔吉克斯坦堪称是最不愿从苏联独立的国家。塔吉克斯坦国土面积为 14.31 万平方公里，是一个位于中亚腹地的内陆国。从苏联时代起，塔吉克斯坦就是最穷的加盟共和国，九成以上的国土都是高原和山地，不适合人类居住。至于连接首都杜尚别与其他重要城市的道路，也因山路难行而导致年久失修。可以说，交通闭塞严重阻碍了塔吉克斯坦经济的发展。前苏联时期，塔吉克斯坦全靠苏联中央财政补贴，一半以上的财政预算都由其他加盟共和国输血，所以国民生活谈不上富裕，但也能勉强保持小康水平。比如在解体前夕，塔吉克斯坦的人均 GDP 就有984美元，在当时算得上中等收入国家水平了。然而在苏联宣告解体后，塔吉克斯坦的好日子彻底到头，失去外部输血后，塔吉克斯坦的小康生活彻底泡汤。由于国内经济基础薄弱，工业化水平低，单靠粗放农牧业根本养活不了国民。没多久，各种宗教、社会和民族矛盾就随着经济问题而涌现出来。1992年，塔吉克斯坦爆发内战，这场劳民伤财的内战持续了整整五年，随后又是长达三年的和平谈判。战后统计清点时，人们才愕然发现，这八年时间超过五万名国民丧生，近120万人流离失所，内战造成的经济损失更是高达70多亿美元。到战争彻底结束时，塔吉克斯坦的 GDP 总量已下降到8.2亿美元，还不如50年代的非洲国家。一场内战竟只使得该国经济倒退50多年，足以见得这场战争对于塔吉克斯坦经济的巨大杀伤力。内战结束后，中国及时伸出援手，帮助塔吉克斯坦战后重建，并使塔吉克斯坦经济快速恢复，国民也逐渐摆脱困顿，走上了富强道路。如今在塔吉克斯坦随处可见中国企业的身影，比如该国境内高压输变电工程全由新疆特变电工程建，主要公路则由中国路桥集团修建，覆盖全国的移动网络也是中国出资建立运营的。2008年爆发全球性金融危机之时，也是中国慷慨援助10亿美元，才帮塔吉克斯坦渡过难关。对于中国的无私帮助，塔吉克人很是感激，并对中国有着很深的感情。对中国人的正面印象大体可以总结为友善、聪明、有钱、勤劳、勇敢，认为中国商品物美价廉，所以该国有大量商人依靠批发贩卖中国产商品谋生。至于国家层面，塔吉克斯坦总统埃默马利·拉赫蒙也持对华友好态度，不仅是上合组织创始成员国之一，还与中国建立了全面战略伙伴关系。子渊相信，中塔友谊必将源远流长，